薄衬啊，它颜色花色非常的漂亮，我觉得会让大家有点难选色，等一下给大家看一下，一个是杏色，一个是超级好看的奶茶色哦，它四季可以穿，你不用担心现在买了什么时候穿，接下来如果春夏的话完全可以再把它拿出来搭洋装或是背心哦。来进给大家看一下，它是做这种稻草式的，我觉得很难形容它的花纹，但是它的花纹非常的精致好看，它就是薄薄的衬衫，薄薄的衬衫，全长的部分就是正常一长，我们的这个前短后长的一个衬衫形式，后面遮住大家很恼人的屁股肉，然后呢前侧呢做的稍微比较短一点点，让你呢不扎或是扎腿都非常非常的长，非常的好看哦。你们可以打开来当罩衫，或者是绑起来当成是其他的小衬衫，如果你家里有这种背心，你看天气冷热你自己去调配，反正我们剧院的衣服真的都很赞，什么样的衣服都可以，这个布料真的四季可以穿。好，因为你看这样子，这样不就是一个夏天的 look 吗？妞儿直接转夏天了。好，所以我觉得它的布料是真的很好驾驭，然后每个人都很好穿搭的颜色，只是我说这两个颜色你就是很难选择啊。